以鱼之名探索发现。大家好，我是荒野雄溪。本来不想再钓黑鱼了，结果又有朋友告诉我说，帽山脚下有一个水库，里面有大黑鱼，而且数量很多，又架不住勾引，把已经擦亮入库的黑鱼装备又拿了出来。错了，巨型黑鱼不是这条，是这一条。